阿福啊，阿福其实也还可以的。感觉有点换不过他。就靠弟弟了。哎，这个弟弟是不是冰甲呀？是冰甲的话能直接杀25。哎，号主在不在呀？这弟弟是不是冰甲呀？我来问问。走停停顺这少年漂流的痕迹，迈出车站的前一刻竟有些犹豫。哎呦，我不知道他这弟弟是不是冰甲呀。相亲切人无法避免，而长夜的天依旧那么暖，风吹起了从前。从前初识这世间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间万般留恋，翻过岁月不同侧脸，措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。我曾难自拔给世界知道，也曾迷恋其中梦话，不打真假不做挣扎，不惧笑话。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，你曾指尖弹出盛夏，心之所动皆照随缘去吧。逆着光行走，任风吹雨打。走停停也有了几分的距离，不知抚摸的是故事还是段心情，也许期待的不过是与时间为敌，再次见到你微亮晨光里笑得很甜蜜。从前初识这世间万般留恋，看着天边死在眼前，也甘愿赴汤蹈火去走它一遍。如今走过这世间万般留恋，翻过
哎呀，这弟弟不知道是不是冰甲，是冰甲的我直接把二五杀掉了。我的天呀，不是冰甲，哎呦，那完蛋了。哎呀，那完蛋了，换不过来。亏呀，亏死了。那换不过了是吧？弟弟死了就没得打喽。
上了白衣，生动的美好光景却没有你的踪迹。怕我归期，怕空欢喜，怕来的不是你，怕没有奇迹。等风吹起，等雨过期以后，等你与我的下次相遇。怕我归期，整个世界像是期待黎明的黑夜，我被自己封锁在第五个不存在的季节，剪下翅膀的蝴蝶只能选择和扛不住吧。告别，我没想过后果，以为你就是我爱的。我也扛住了，出现在小说电影，扛住就赢了。镜头下拥抱分开的画面，回忆今夜重合明显，模糊了从前。我的这弟弟是什么装备啊？蜂王，哎呦，蜂王哪有冰甲好用呀？封王了吗？他应该是没有。你走之后，整个世界像是期待黎明的黑夜，我被自己封锁在第五。有冰甲呀，待会儿换一下。因为刚才冰甲那完全是两种情况，冰甲二五就直接死掉了，你这没有冰甲，二五还没死，然后有弟弟死掉了，哇，那差多少呢？龙弟弟把二五杀掉还有盾，那不是无敌吗？还是有很多不带那个不带勋章的了，比如克拉大五不就不是勋章吗？不过好像他现在也换勋章了。还是有的，你万一遇到了，你看不就捡一局吗？哦，克拉原先不是成为那个勋章，现在是哦。克拉现在勋章多少？4000血，280防，攻击还不低，牛逼吧？我靠，他血高，血高是正常，他有一个好的武器。我靠，280的防，太猛了，这一般人杀不掉呀。Thank you.
像风云的善变，相信那一天抵过永远，在这一刹那冻结了时间，不懂怎么表现温柔的我们，还以为殉情只是古老的传言，离愁能有多told you I changed, even when I knew I never could. Know that I can't find nobody else as good as you. I need you to stay, need you to stay. I get drunk, wake up, I'm wasted still. I realize the time that I wasted. I feel like you can't feel the way I feel. I'll be fucked up if you can't be right here. 风雨啊，类似，因为他是魔术的。妈打 LE 啊，两个 LE。我靠，这么多血，刮不死哎。我靠！以前的我也很堕落，浪费的时间都被埋没，躲在了角落太懦弱，机会偷偷流过，我指缝被抓住，想成为大家的焦点，所以要把目标定得遥远，漫漫的长路向前跑，做一首歌来当作我的消遣。在回忆琢磨不透往前进的轨迹，一步一脚印
窗阳光在我身上就像是成功的回应。哎，我阿雷斯风雨加卢克天罚应该能炸死，应该能炸死几个人吧。至少小美，小美加东哥能炸死吧。我天呀，这俩人这么脆呀，还是 L 一爽，还是 L 一爽呀。哎呦，白嫖一个，哎呦，他这想来杀我的卢克来了。能杀死吗？感觉够呛。哎，一条命都没死，那有啥混的。那还有啥混的。他最后一个没死，我来把东哥换那个换兵甲。哦，龙弟弟，这兵甲不好得很吗？全是蟒啊。
弟弟，我也用步兵呀，步兵很好用。不就不能飞吗？不让他飞，其实。最大的欢喜就是等到了你，是你带我走出那片沼泽地，从我们交换信物，深情相望那刻起，我的余生就是你。我希望50年以后在我左右，和你坐在摇椅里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，听微风轻轻地吹，听河水慢慢地流，再聊聊从前日子，刚谈恋爱的时候。我希望50年以后你还能在想听你叫我丫头，轻轻牵着你的手。哎呀，我怎么没选黑皮啊？这个画面是不是就叫做？不会第五首还有吧？我靠，第五首还有黑皮。黑皮也不弱的，直接走上面直接免疫资格的。我要带古希的话，古希还怕他是邪神，邪神带枪柄。行，就这样带了。你看，这根本都不带勋章的，这种弟弟不是直接杀了吗？轻轻靠在你胸口，这个画面
范围见啊，但不是见我无所谓。做你的
加以平静，可我看到他们说有一对模范情侣，不如我和你，跟你说没有真正感同身受爱情，不如就放弃，不如我们拥抱分手，不如眼泪有空偷偷流，不如这次就还你自由，不如擦肩而过别回头，不如这次你说对不起，我一定告诉你没关系，不如回到最初的相遇，把爱藏在相遇的缝隙。
哎呦，这个风出的太帅了。这有没有冰甲就是两种情况，没有冰甲的话，这个黑皮杀不到那个邪神了，不出风的话难打呀，下把邪神上来直接打我四个人。邪神一直有风，所以挺难受的。
找不到你单纯的面孔。当生命每分每秒都为你转动，什么日子你拉着我说你有些犹豫，怎么这样子雨还没停你就真是要走，过云这暗功还没练。但暗功应该也杀不了雪莉吧。带加速他没带加速，我正好压他。Do you really, really be free? Oh, no, don't make it.
还有网军啊。深秋未相拥，明月天涯故人游，青山小小难解我心中忧愁。再回首故人走，落叶纷飞泪不休，弹奏一曲爱恨叹江湖悠悠。望天涯了牵挂，一念寸土一年华，落叶深秋未见故人的脸颊。中花不见他，半生有酒留盘花，别过天涯西风落日落风沙。月照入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，漂泊天涯回首，怀念他眼眸，独醉相思愁，几时休，谁为你停留。落叶随风飘落，花落花深秋，天涯了牵挂，一念寸土一年华，落叶深秋未见故人的脸颊。梦中花不见他，半生有酒留盘花，别过天涯西风落日落风沙。月照入心头，世间的爱恨情仇，漂泊天涯回首，怀念他眼眸，最相思秋，几时休，谁为你停留。落叶随风飘落，花落花深秋，沉醉在梦中，梦醒爱悄然落空，别离梦中故人不能再相拥。秋后的寒风，梦醒后荒凉的孤愁，满天赏雪飘落在我的心中。倩倩的兵呀，他如果步兵骑兵打这个白毛是自爆的，杀不死，他有可能招兵。
过不来。哎呀。哦呦，赚大了！太赚了。破晕，断腿。那总悬赏有啥用啊？好了，可以了。
大佬不打。我来给我的号上上分吧。是挺好的，他这个号有时间的话256倒是没问题的。我的号才在2100啊。今天一下午能不能上个100分？比他低行李系列，你回答不要磕磕绊绊，一定不坚决，坚决鉴别，鉴别你的喜怒哀乐，全部都是我的钱。哎呦，登录异常。发信息和你一直聊到了深夜，幻想这是我和你做的不老实鞋，我的世界你就是那种心电，不忽略化学里面的反应，你是阳来我是阳，多出一对鱼。我下周要给克拉打梦幻呀，下周你们台服第一周吧。
会开呀，打台服的我必须用电脑，得用电脑用加速器才行。有的不知道他，哎呀，到底有什么好，有什么好的？指定一个装备还行。做一个，做一个斧头吧，我靠，做一把弓吧。你看，然后就做一把黄弓，哎，我都不知道它到底有什么意义。就是后期啊，资源用不掉了，也坐着玩的。我大锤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换谁呢？花公主啊，花公主啊，像我这样优秀的人本该灿烂过一生，怎么二十多年到头来还在人海里浮沉。不错的，再不错的那是什么？拉格。我现在打到现在了都三年了，基本上除了新的装备都不缺了，拉格什么白嫖什么金战功，这些基本上都不会缺的，我反正我是都不缺了，什么最后服天女都够用了。一上来就是马提笔惊扰烛火回忆难写，看人间故事都逃不过离别，数不完的阴晴换圆缺，半生风雪吹不散花落世界的眼泪，换不回孤雁总要南飞，心是谁唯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。
慢慢都会有的。运气好的话，一周会出好几件。上来就是骂，城市的边缘，故意把情绪抛很远，电台音乐夹杂眼泪，切割之前假装看不见，天鹅湖转了一个圈圈圈圈，从起点回到了终点，咖啡店等了一整夜，城市的边缘，故意把情绪抛很远，电台音乐夹杂眼泪，切割之前假装看不见，天鹅湖转了一个圈圈圈圈，从起点回到了终点，咖啡店等了一整夜，只是冷却的流言，说了道歉。
破，你上来就加币，哎呀真恶心。好想指责你太随意。